刚才啊，有朋友送我一盒这个啊，大家看一下，它这个果实是不是特别有趣？白色的，有点像鸡蛋。他们说啊，这叫人参果。这个呢，我也没种过。刚才我在网上查了一下，这个叫鸡蛋茄，也叫金银茄。它那个果实啊，有点像茄子一样。它栽种起来呢，也有点像我们种茄子一样。而且呢，如果是温度合适呢，它可以四季结果的。它的花朵啊，也有点像茄子的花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植株啊，可以长到30厘米左右，然后啊，它也结满这种白色的果实，特别的有意思。现在我来给它换一个花盆，它这个根系还是特别发达的。它这个土壤啊，有点像原土。就原土养护的，我们配土的时候啊，直接用原土再掺配点营养土和河沙就可以了。好，大家看，这是用原土和营养土掺配的，我给它换到一个大点的花盆中，因为它的根系啊特别发达，我可以用一个大点的花盆。它这个底部的根系都已经露出来了，底部先给它放上一层土，因为它开花结果消耗的养分比较大，我们一定要给它放充足的底肥，让它有养分生长。给它加一些这种羊粪，这个肥力比较持久。然后给它找一下高度，再往里填土。这个植株啊有一些歪了，可以给它用一个这种架子。这个架子呢是搭这个蟹爪兰的，我发现啊把它放在这儿也比较合适。刚才换盆啊有给它烧根，可以给它加上一点多菌灵或者是带森猛锌，防止它这个根系腐烂。然后给它加上一点这个生根剂，让它的根系快速的恢复，浇透水就可以了。然后先把它放在散射光的地方，让它缓一缓。能，大家看一下它这个。果实这样垂下来是不是特别的漂亮？这种开花结果的植物啊，肯定是需要特别好的光照，所以啊等它缓苗之后啊，逐渐的让它多晒晒太阳，到时候它会结满白色的这种鸡蛋茄，特别漂亮，到时候再给大家分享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如果觉得